好，我们刚刚之前讲清楚了这边的改线的逻辑，然后由多边面变为四边面的逻辑方式，还有剪线，如果很多线的话，剪线的方式我们也讲清楚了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将它的这个平面给它抛光，就让它变得圆润一点。我们选取它，我们取消冻结。我们之前的制作中将它冻结了，方便我们进行选择。我们现在全部解冻。哎，没有解冻吗？全部解冻。我们要先退出它，然后好，我们现在可以选择这种方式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先给一个，就选择它，可以先给一个面，然后 Ctrl 加 A 是全选你选中的这个里面的所有面。好，我们现在进行清除全部，自动平滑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再打开看一下 F4， 它是不是就变得圆润了一点？我们对比一下之前，好，看一下 F4， 它是非常的磕碜，非常的不平缓。我们先检查一下它的是否有多边面，我们选择点击它。好，没有多边面。好，我们制作的很成功，你很棒啦，相信你也可以做到。我们选取所有的面，好，清除全部，自动平滑。好，它现在变得非常的圆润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把闹钟的大型给制作完成了。你现在和力图对一下，是不是非常的有感觉呢？好，我们继续打开线框模式。它这边我们要再做一些小小的细节。什么叫小细节呢？我们在这边来加一圈线，快速循环，这边加一圈线。好，让这圈线凹进去，框选这条线，然后将它 R 放大一点，然后将它往后拖，R 模式。好，我们将它变得更明显一点。好，看一下怎么让它变得更明显一点呢？它是要在这里让它变成一个凹槽。好，我们现在这样的话，我们选取面，我们选取所有的面，然后清除全部，自动平滑。看一下它这有没有一圈线。好，这里是有一圈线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要进行一个对于高模的一个，我们需要给它卡一点线，我们需要让它变得更加的圆润。这是我们大概的一个中模。好，我们要进行一个涡轮平滑，在涡轮平滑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卡线。然后看一下现在的一个小问题，就是我们现在进行直接给它一个涡轮平滑，也是可以的。但是你能看到吗？它这里它是非常的糊，非常的模糊，即便你给它涡轮平滑，它还是非常的糊，一点不清晰。我们给它删除。我们想让它边缘线清晰，我们继续打开线框模式。好，我们进行快速循环。这里在边角的时候进行卡线，大于90度的这种方向来给它卡线。它这里是个硬边，卡，中间卡线，这边来一点。圆润的地方就不要给了，这边也需要卡一下。然后好，我们现在这是我们卡线之后，这里还没有卡到，不要忽略到这边的线，这边要卡一下。好，我们表演一个小魔术，我们现在再试一下。这里也是一个夹角，记得要给它卡住哦。好，我们继续给它一个涡轮平滑，表演一个小魔术，看一下，它现在是不是边缘线就变得异常的清晰了，变得清晰了一点。好，
这边我给它做成了圆弧的这种感觉，我们可以增加迭代次数。好，它现在它就变得非常的圆润，一个非常可爱的小闹钟。我们在上面继续进行卡线，